点好了。太强了，直接有哎、欸，直接有哎、欸。这帮恐龙哎、欸！哦，跑马灯要改，谢谢。我把那个跑马灯的速度改成快一点，改快一点好了。会不会太快？这样，各位一样有精华，请帮我打精华两个字，这样比较好捡精华。哎呦，哎呦，无限恐龙，很可爱。改你妈那些的靠背啊！还要你已经你订阅已经快超越我了，我还帮你打三小广告。你订阅快超越我了、欸、OK 狡猾我们还不急着开哦，这边直接撞，因为我觉得应该是陷阱卡，直接打。碎！绿眼镜一天打几次？哎，你们绿眼镜，你赶快发我跟你的合作影片好不好？不然我那一部都不剪，我去突袭绿眼镜，超好笑。一定要看一下，好不好？来了啦，侏罗纪世界！哎、啊，干，真的，他锁背力增加哎、欸，我忘记了。啊，没关系，我们直接炸掉，我们直接炸掉，看一下他锁背力多少，会加600。攻击力零，哎、欸，那我们就直接赢了，直接获胜了。啊，我们来玩玩看好了啦，生存本能，我们来玩玩看这个陷阱卡好了，我们来玩玩看，看看到底多爽哦！巨型雷克斯，靠背，哦，幸好幸好幸好，打喷我！哇！太神啦！完美！阿干没有武器。没有武器怎么办？不能开哦，会扣血。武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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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神之中共，对方以为是后台。武器武器，哎、欸，我打他干嘛？哦，他会下降、哦，我不知道。
终极箱400。400打过去不是变1700吗？没办法吧。1700耶。1700可以吗？欸，你们是不是要骗我啊？下降400，1700耶，打不赢啊。打不赢啊。我没有场地的时候可以打。哦。血量不够，看来要输了。我盖两张，他应该就不敢打。欸，他打了，怎么办？哇，投降投降，下一场。这个起手不错哎，可是这两张会很犹豫，说到底要盖哪一张？我们还是先盖大喷火，先盖大喷火。好，不知道后台手。盖了三张哦，好，我们这边。就来炸炸看好不好，我们直接来炸，来大喷火，砰砰砰砰砰，王者看破，真红眼灵魂破坏界四龙河太斯哥，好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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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爽啊、哦、好爽啊、哦、太斯哥Nice girl， 好爽哦！再来，我不要叫第二只怪，我直接一拳超人，好不好？一拳超人下拳，真红眼灵魂可以。A 的，来学乖了，再叫一只。天下人指言，给予他最后一击。哎，又有下去，神之中固，到我来了。街头跳 breaking 可以啊，紫禁之巅就跳了齁，不是吗？我们紫禁之巅不就是在街头当乞丐，实测日薪多少？不行啊，这个太那个了，这有损我的形象，小尴尬。哦，应该盖雪人的。
去你的痘痘那边，神明说想要升天，就要去痘痘那边。哎，你说脸上痘痘吗？天机不可泄露，你再给我多留，你再多给我6000，带你去痘痘那边。啊，这么贵啊？我会骗你吗？我说到做到。震动震动，抱起来就是吉祥事。沉默魔术师，哇哦！啊，他应该加1500，应该有加1500的那个。哎，宇宙智者，不会吧？不会吧？宇宙智者，太扯了，太扯了！我靠！哇，他的技能不是太扯了吧？他技能居然内建，是要用香水战术哎，然后内建那个哎，内建锦囊妙计啊。太扯了吧！内建锦囊妙计，我靠！喂喂喂 ，what？ 不对啊，不对啊！直接炸了！哎呀，送！Hello， 蔡守义安安。哎呦哎呦哎呦呦呦，不管他们怎么冷落怎么说，只会让我看那昆明的白眼白眼。Stay true， 回到最初，辛苦绝不退出，追逐才是归属。Can't lose。混账户付出，哎，坐上八爪椅，别让那些物体旋转你。你再继续旋转我没关系。OK， 尊重。阿信，如果把广告略过，有收益？不是问过了吗？我就说会有啊，就只是有5秒的收益这样啊。如果看完会比较多啊，略过也是有啊，有放就有啦，有放就有啦，只是你看越久会越多啊，就这样啊。重点不是略过不略过，而是那个不要装那个 APP， 你直接挡掉就完全没有。看完比较好啊。看完会更多啊，那你没看完还是有，只是比较少。终于，野蛮侠来了，要不要先炸大喷火一下好不好？好想要喷一下，大喷火一下，看一下他到底什么后台。来，是什么？哦，魔术臂盾跟敌人控制器转转转，敌人控制器转，水哦，在平安夜玩雪人，没错，就是这么应景。来一个斗龙，魔导师之力漂亮，攻击力加500，2000攻，还 OK 啊，没有用啦，无敌现身，太可爱了吧。OK， 嘣！我们等一下开决斗室哦，大家预备一下，因为我已经收集好了我们的精华。等一下开一个决斗室，爽一波！六神钟，好，看一下加攻击力哦。哎呦，这什么卡？特殊召唤没有，没有特殊召唤，5星以上没有，
阿庆单挑，呵呵，我可能要开我的本尊跟你们打，会比较有 feel 哦。黑炎龙，用过说大概不行，山有虎，却往虎山行，江山爱却又比太紧，从不讲究你的比云。有些人说我有罪耶，不可在这路上飞耶，他们想看我下坠耶，不知道我会有泪耶，他就加一个降落地，失去天比例，站在制高地，绝不会忘记。用过说大怪不行，山有虎，却往虎山行，墙上矮翠又低太极，我从不讲究你的碧云。Skrrr skrrr， 哎 ，Right motherfucker yeah。